大家好，我是健康管理师李晓。季节交替，天气变化多端，大人小孩一不留神就会感冒，咳嗽也会找上门来。前天呢，有位朋友说，他每年到了秋冬季节都会咳嗽，白天还好，一到晚上就咳个不停，简直是难以入睡，让他非常的焦虑。今天呢，跟大家分享两组经外奇穴，叫做咳喘穴和定喘穴。听这个名字就知道，它们对咳喘有着非常好的帮助。临睡前咱们揉一揉，止咳护肺，让你能够一夜安睡。我们首先来找一下咳喘穴。咳喘穴有2个点，先伸出你的一只手掌。咳喘穴呢，在无名指和小指掌面骨缝的这个间隙处。大家在这里可以摸到有2块比较凸起的掌骨关节。在这2个关节中间有一个凹陷处，这个位置呢就是咳喘穴第一个点。另外一个呢，在食指和中指骨缝中间的凹陷处，在这里。这2个点就叫做咳喘穴了。咳喘穴是经外奇穴，有些大人或者小孩在咳嗽厉害的时候，在这2个点的地方呢，咱可以摸到是有结节的。按下去非常的痛，我们把结节慢慢的捏开，这咳嗽就会好了。咱们在对咳喘穴进行按揉的时候呢，你可以单独进行按揉，就是说你先按揉第一个点，按揉5分钟，好，再换另一个点5分钟。你也可以2个点同时进行，用自己的食指和拇指分别放在这2个点上，往下按压，轻轻的揉动。这样更加省时省力一些。在按揉的时候呢，您一定要用手指的前端进行按揉，这样力度会更大一些，也能够更好的感觉到酸痛。因为在关节缝里的穴位一般都是比较深的，我们需要稍微用点力才能够有效的刺激到它。好，换另外一只手也是一样的。注意在给孩子进行按揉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力度轻一些。您还可以进行点按，拿一个棉棒或者是牙签点按下去，按住不动3到5秒钟之后松开，再次进行点按，反复进行，每个穴位都是3到5分钟。我们在晚上睡觉之前可以去按揉一会儿，这样呢可以缓解夜里的咳嗽。第2个穴位叫做定喘穴。在取穴的时候呢，我们首先找到自己的大椎穴。大椎穴就是我们脖子后面，咱们在低头的时候凸起的最高的这块骨头，这是第7节颈椎。在这块骨头下面的这个凹陷处，这里就是大椎穴。然后呢，大椎穴旁开0.5寸，就是大约1横指的宽度。在左右两侧各有一个，这里就是定喘穴的位置了。当我们身体受风寒外邪侵袭，肺气宣发不利的时候呢，就会出现咳嗽、气喘。定喘在大椎穴的旁边，它受督脉阳气的濡养，能够温阳解表、宣肺止咳，非常适合用于防治冬季的咳喘。您可以用自己的手指去按揉它，揉到自己脖子后面觉得微微发热了为止，大概呢3分钟左右。如果你在秋冬季节特别容易咳嗽，就可以每天都按一按这里，或者是艾灸一下，或者是热敷一下，都是有好处的，能够起到预防咳嗽的作用。咳嗽对我们身体的健康其实是一种消耗，有过长期咳嗽经历的人都有体会，咳嗽时间长了会引起疲劳，很是伤肺。所以不管大人还是孩子在这个季节一定要注意防护，早起早睡，收神养阴。那么在饮食上呢，要减辛增酸，就是要减少辛辣的食物，比如说葱姜蒜、韭菜、辣椒、羊肉等，还可以多放点醋来收敛补肺，安稳度过这个秋季。好了，那本期的视频就到这里。